拿下来。你在干嘛？你说我为什么？对啊，我在你在干嘛？听声浪，我在听超狂声浪。R8，你记得他的声音吗？5.2P回火，回火，回火，不，我跟你讲，透过这个 B&O 音响听得好清楚哦。然后你还有 RST， 还有e-tron GT 可以选择。我跟你说，因为我们现在不是就在信义计划区的奥迪品牌概念馆，你一定要把握这个机会。我们没开过这个车，你可以听听它的声浪。哦，所以难怪我叫你叫不听。你要不要听听看？不行，超级现在要无敌去玩别的。迷人哦！我们要去玩。你脚会忍不住想要踩踏板。等一下我再来玩。不，等一下我再来玩。现在是坐在概念车里面呐。对，我现在就坐在后座的2张椅子的中间，站在那边。站在那边，对。然后你可以有很多操纵界面，是不是？对，其实我前面这边有一个灯，然后这边有一个剧院荧幕，上面可以用眼球追踪，还蛮有意思的。然后左边有车门是打开的，然后我就坐在里面可以看看里面的空间。现在剧院开了。然后且他会告诉你说你现在坐的位置在哪里啊，然后我现在要 demo 什么东西给你看，所以在这边我们可以玩一下这些东西。我想你觉得刚刚体验怎么样？我觉得还蛮好的，至少因为我们不能进去 Urban Sphere 嘛，但是你透过那个 VR， 你好像自己已经坐在后座，你已经坐在概念车里面了耶，就蛮好玩的。然后旁边有充电桩，我觉得很炫啊，就好像你开到那边要去充电的感觉，真的蛮有意思的。而且这个品牌概念馆，我觉得也有让你有一种充电的感觉。我指的是说里面的整体的这种放松的氛围，可是你可以看到很精彩的车款，特别是 Q8 e-tron，因为我们都知道。应该只有在这里，目前现阶段才能看到实车。对，目前只有在这里。所以在我们现在聊着天的同时，其实旁边已经来了还蛮多的民众来这里，或者是说，有些消费者他对这个车款特别有兴趣的，直接来看。对，我也有朋友想要看，我就跟他说你可以预约，然后顺便看一下车子，也看看车，就这样子比较好。看看车，看看它的未来要做。地床机械从电视荧幕标上官网了。全球第一手车市报道，年底 Toyota 的全球增速力道，我们现在试驾就满足你对车的所有想象。7号旋转你也看不到它。踩下油门，地床机械邀您一起上线。